要安尼吼，赚较侪钱嘛无够用。阿头啊，今仔日赚的钱，人是要用我。啊，我明仔载就用你啊啦。啊，你什么时起来搁变安尼？我较久有迄钱通互你。唉，啊，你即摆是咧创啥？我咧甲你讲，你都无咧听哟。你是嫌我伤老哟？袂当做恁翁哟。啊，我嘛较想你去找迄个外籍的呢。讲的是。我足济足济代志拢无顺利，我心内无平安。我看你吼，拄到遐尼济代志，嘛是遐尼快乐，也无烦恼。